有很多发动机的响声，它往往只是一小点点，但是呢，如果不知道的话，它就会误导我们感觉到发动机内部有的异响。现在我们就以这台车为例，我们拍过来看一下啊。像现在一个声音是很正常的，听不到任何的杂音。然后当我划开这里的时候，响声马上就产生了变化。现在大家是不是听到声音和刚才就不一样了？听的好像就是气门声一样。我把它按近一点，按紧一点。好了，现在它就没有声音了。我又拉开一点点，又有声音了。现在声音更大。这就是分缸线漏电的一种异响表现。很多时候我们就不注意呢，就会从那个发动机的内部异响去考虑这方面的一个思路了，就感觉到发动机可能需要更换气门组件了什么的。其实呢，它只是一根分缸线的事情。如果说像这种的症状，遇到不讲武德的修理工呢，他就会大卸八块的把你的发动机气缸盖V6的这种换一次气门组件相当贵的，1000多块。一问呢，它的工时费贵，拆细拆装相当麻烦嘛。然后安装上去以后，分缸线给你换一根，马上搞定。当然了，修一个气门组件，利润也是有的嘛，是不是？比你换一根分缸线更有利润。所以呢，每一个发动机都一样，它的异响要仔细的去听去看，它是来自哪里的异响，然后呢，对症下药，药到病除，可以给我们节省很多的一个修理费，避免我们走更多的弯路。这是一个2011年上牌的三猫 V73，白色的，这个车价格便宜。2011年的，按照现在的一个市场价格，怎么都在10万以上。这个车88000块钱，还包含了一个物流的费用。2011年的它这个车看的是很板正，没有任何的事故的，也的确，它的铁件部分没有任何的事故，只是说前嘴一套，这套前嘴有更换，也就是覆盖件嘛，塑料的覆盖件这一套前嘴，包括大灯、边角灯这一套有更换。然后我查询了它的出险记录、保险记录，报了2万多块钱，28000多。换这么的一套覆盖件，保险就报了2万多块钱，可见他之前报保险的这个车主，我不说大家明白的啊，这么一套，哪怕你用原车原厂的，也不过于就是6、7千块钱，报了2万多，还是报得够狠。其他铁件都没有什么钣金啊，什么事故都没有，这个车这几天都没有洗车，太灰了。我们用手敲击铁皮表面的声音就可以判断了，它发出的响声它都是清脆的。后备箱的内饰面板这些都没有磨损的，挺好。也就是说，这个车之前它是没有拉过什么重物。如果说拉过重物跑工地呢，你后备箱拉的重物硬物颠簸的时候，它就会和这些塑料面板产生一定的摩擦，就会导致了磨损。7座车型它的第3排吊装座椅、隐藏型座椅就在这个位置。我最喜欢的一个 V73的第3排吊装座椅的设计方式了，不用的时候放下去平整后备箱。这边同样也是一样，它也是没有什么钣金啊，什么都没有。同样，我们还是用我们的老办法，用手敲击铁皮表面的声音。当听到发出沉闷的声音的时候，
就证明这一块就有钣金之前有过逆子灰冲填钣金修复过后的平整面，因为你钣金修复的再好，铁皮的表面都会产生细微的坑凹不平的地方，然后钣金工就会用那个逆子灰对它表面进行冲填打磨，到最后才是喷漆，它就这么样子。我们看一下内饰，你在那边拍。整体的内饰情况，大家看看啊，这个车的内饰挺好的，它的磨损是不多。现在的表显104000公里，它都是手自一体。因为呢，大家都知道啊，D 档是纯自动挡的，它是玩不了越野，低扭输出不是很大的那种，直接玩不了啊。所以呢，纯硬派越野车它都配有手自一体的变速箱。然后 V73它搭载的全部都是4速的变速箱啊，只有 V77的那一款才是5速的手自一体。我们怎么操作就这样子的。当我们需要越野在非铺装路面或者是爬坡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档包到右边，右边这里有加减号嘛，这里加减号，然后呢就是前推进1档。推2、推3、推4，4个档。减档的时候也是这样子，包一下，包一下，退1档，退2档，退，这样子。进档朝前推，退档朝后推。当我们用到超选四驱的时候，必须把这个档把置在这个 N 档的位置上，这里，这个绿色的这个 N 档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档按下去朝前推，现在是高速四驱，再按下去朝前推低速四驱，再按一次朝前推超选四驱。退档的时候也一样，必须要按啊，你不按是推不动的，前推后推都不会动的，要按下去，这样子，很简单的啊，它的四驱操作系统。然后呢，那个无锡在前轮里面。拧那个竹头，超选四驱它都没有那个竹头开关的哦，这里操作就可以了。整体的内饰磨损的不大，10万公里，104000公里，2011年，11年的车，平均1年1万公里。它的座椅皮套和内饰面板的一个颜色是一样的，中间开孔透气，后排的座椅也是一样，都是同色、同个皮套的，车顶也是很规整。这些当然了，也是我们通过后期的一个准备的效果出来的一个效果。整体上的车况呢，就是这么一个车况了。2011年的，在直播间里面有很多老铁都说，88000块钱这个车的价格是够便宜的了。有一些说，他说在他们当地的二手车交易市场，报价都是10万以上。也是的，因为全国的一个二手车行情价格我们也了解的，毕竟我是一个二手车贩子，对价格上面是相当了解的。88000块钱，就因为前脸的那一套的更换，报了2万多的保险，就给他价格上收了这么大的水。整个车的铁皮铁件部分没有任何的钣金和事故，2变漆啊，2变漆。如果说大家对它感兴趣的，在评论区里面留下你们的评论，关注我，带大家了解更多的纯硬派四驱越野车。我是陈林车世界，今天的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里。一个普通话不标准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只专注30猎豹纯硬派四驱越野的二手车搬运工，一个爱玩越野、爱唱歌、爱弹吉他的二手车搬运工。最后呢，还在是那句老话：买二手车有风险，大家需谨慎。哪怕我把它说的再好，那个是我们用客观的事实去对每一个事、每一个物的一个真实的表述。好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